大家好，我是阿杜，我现在是在山西大同的北岳恒山。它这个景区呢，现在是工作日免票，但是呢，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可以选择全徒步，也可以买一张小交通，也就是石山，上到它的山上之后呢，开始爬山。因为我今天来到中午之后呢，我怕我这个时间不够用，我是一路走过来的，走了将近这个4里路。现在我坐这个小交通，上这个半山腰，然后从半山腰开始徒步，继续上山。其实呢，我是挺喜欢徒步的，但是今天时间可能有些赶，我还要回这个汽车站。现在我们处在一个很大的地方呢，这个是一座道观，也就是我们来这个景区到前面检票一个地方。前面这个台阶呢是非常陡峭，山云地，这是一个道观。我一路走过来呢，现在还在喘，走得有些懵，上错路，不应该上来。在他这里呢，有一个检票处。今天一天呢，光徒步了，然后呢，下午还要爬山。接下来看一下我爬山的表现。恒山检票处，前面呢是个车站，应该就是摆渡车，不知道现在发不发车。现在呢，我们已经上到了这个恒山这个摆渡车，现在是已经开始发车，应该是要走一段的爬山路，到上面的一个停车场。我现在呢是已经下了摆渡车，来到这个恒山山腰的一个停车场。从这里呢开始继续攀登恒山。它的一个景区内小交通呢并不是强制的，是你可以买也可以不买。如果不买的话，你可以选择全徒步，就是我们刚才上来一段的山路，应该就是在那里徒步。我是在路中呢也是见到了好几批人。它这段的距离呢大概也就3公里左右，在盘山路并不长，可以看一下山景。因为我的时间不够呢，我没有这次没有选择完全徒步。然后呢来到这里之后呢，再往上山顶就是一个必须的徒步了。它这里山腰一处吃饭的地方呢也非常多，来这里呢也可以坐这个索道。这里呢就是恒山，秋冬季的恒山。恒山山腰之处的景色呢也是非常棒。这个视频呢就是我们对这个恒山景区的一个了解，还有它可以乘坐索道乘坐这个景区内小交通的一个视频。而且呢它是在工作日进行免票免费预约，在平时呢周六和周日是不免票的。好，那我们这个视频先这样。